8月4日啊，小曲肉食店新上的农村土猪到店啊，看咱家这个排骨，肉都刚到店啊，牛肉、羊肉都已经到店了啊，牛排、羊排都有啊，还有今天新呼的牛蹄筋、牛脸，然后还有这个猪下货、猪肺子啊、猪心，完油梭子、血肠都有啊。来，我给大家看看咱们家的牛排，看一下啊。那咱家的牛排和牛肉啊，看多新鲜。